轻神话古装剧《天天有喜》的庆功宴近日在横店举行，陈浩民、穆婷婷、陈子涵等主演身穿戏服为自己的电视剧加油造势。陈浩民身怀六甲的妻子更是带着肚子里的宝宝和女儿一同亮相为丈夫加油。面对镜头时，陈浩民的女儿丝毫不怯场，颇有当小童星的潜质。陈浩民表示，九月妻子即将临产，接下来要暂停工作，专心陪太太。看着我家里的第二个就宝贝出生，所以这个是最重要的。所以接下来估计他预产期大概在九月的下旬，那我就会放下手上面的工作，回到香港，回到商场。